Hello everyone, my name is William。大家好哈，我们目前哈在那个《Life》终极杂志的六月号，那目前在 Unit 2哦。那在那个课程开始之前，记得我们听力先听。Barking up the right tree, how dogs help protect our environment. Dogs are known to help humans with protecting farm animals, finding illegal drugs, and rescuing people during natural disasters.But did you know that dogs can also be trained to help protect plants and animals? Due to their keen sense of smell and their high energy level, dogs can be taught to look for invasive species that endanger local plants and animals. For example, in the United States, 这个不小心拨过头了哈，这个程式哈不太听话。那各位记得哈，这个听力哈，各位这个它至关重要。好，这个语言哈要产生生命，你要喜欢上这个语言哈，你要多听啊，这个听力，然后把它念出来。那当然在课堂当中哦，我们没有办法把它念出来，你可以试着在心里面哦把它念念看啊，了解哈。来，那接下来解释一下文章内容本身哦。Dogs are known to 哦，这个 are known to 这三个字哈，各位这三个字可以一起圈 are known to 哦，就是被点点点所知哦，对嘛哈，这个各位你看这边有 be 动词，这边有 PP， 中文翻译哈就是被怎么样哈，被大家知道哦，它是被大家知道可以做什么事情呢？可以。Help 这个单字就是帮忙，可以帮助 humans 这个字应该是没有问题的，你如果不知道的话再自己写上去了，可以帮助人类。那可以帮助人类这边 with 这边有个介系词，它就是用的意思。用什么方式来帮助人类呢？介系词后面当然动词就要加上 ing 了，这边动词加上 ing， 用什么方式帮助人类，用这边有个单字叫做 protect， protect 这个中文各位记得哈，这顺便提醒大家一下，你如果是单字不知道，你应该要给它一个编号，像我这样，然后写在那个笔记本上。好，那只是说，因为我在讲解哈，为了加速我讲解的速度哈，所以我并不是这样写，我会直接写在上面。好，可是各位记得不要养成坏习惯哦，单字不要写在正上方。好，你要把它给它一个编号，写在笔记本上。好嘞 ，OK。就是用什么方式哈保护啊，这个单字来，我们念一次，我把它音节把它切开哈。这个单字来叫做 protect， 好，注意那个声音哈，你看这个英文多念哈，那个英文读越这个读英文的习惯哦要正确才行。用保护 farm 啊 ，farm 这个单字没有问题的哈，就是农场，保护农场的 animals 动物。保护农场的动物，所以他是说帮助人类用什么方式？用保护动物农场的方式。错了，保护动物农场又错了，保护农场里的动物用这种方式来保护人类，这样子就是来帮助人类。那这边我有一个字根这个 animals 这个要跟大家做一下补充。好，那一样各位在你在做笔记的时候各位一样把那个笔记啊把它就是整理起来把它整理清楚。好，我们每一次上课都会有一些至少啦应该没有错的话应该都是30个左右的单字的补充，好，把它整理起来，那个都是未来各位未来非常重要的一个资产，这个我们就要努力累积单字。Animal 各位这个字中文翻译叫做动物，这个是非常非常简单的一个单字。你如果 Animal 目前你如果是不知道的话，那就要真的要好好加油，没有关系，什么时候开始永远不嫌晚只要你愿意开始什么时候都好。来 ,ANIM, 各位这个我接下来要补充的是字根字首。好，那各位你要知道字根字首是什么概念，就是有点类似像英文的错了，有点类似像中文的部首概念。好，英文也有部首了解,ANIM, 各位这个单字在英文里的部首它有生命的意思它也有精神的意思。好，来，那我们来看一下类似单字的补充，当然第一个就是 animal 没有问题，然后就是动物嘛，动物是不是就有生命了解哈。那这个字各位它是有动词的好，各位我们来看到 ate 结尾各位 ate 结尾这个字它有动词也有形容词的意思。那各位这个字我们先念一次来，叫做 animate。 好，再来一遍哈，animate，
animate 哦，了解哈，这个是就是这个字的发音呢、啊。好，那这个字在这里是当动词来使用哈，叫做时有生气哦，就是那个让那个地方好像活过来的一样哦，了解。那这个字也可以当做形容词，叫做有生命的。好、哦，了解哈。那我这边举个简单的例子啦哈，比如说本来班上哦死气沉沉的哦，大家都没什么精神，哎，突然之间有一个人走进来的，那他就说：“大家跟着我一起来，咚子咚子咚子跳针跳针。”然后大家就从那个椅子上跳起来，然后瞬间大家就变得很热情，通通都在跳舞这样。好、哦，了解了。所以 animate the class 就是让这个班级好像活过来的一样，好了解哈。Animate the class， 当然你也可以讲什么 animate， 比如说 the party 啦，这个当然也可以。好，比如说大家在那个派对上都意兴阑珊的，好像很无聊，然后瞬间有一个嗨咖进来了，然后就开始跳舞，瞬间大家就开始跟着他跳，这样就是 animate 这种那种感觉了哈。那下一个字叫做 animation， 各位这个字，各位你看了哈。T-I-O-N 结尾你应该知道、哦、它就是名词结尾、哦、各位记得有一个概念，我一直要教大家一个概念、哦、就是英文字、哦、记得、哦、英文字是可以拆开的。好，那我们在背英文字的时候，你也要把它拆开来背。好，了解哈 ，animation 啊，那通常后面的都在告诉你词性有没有 ？T I O N， 它在告诉你它是名词结尾哈 ，animation， 它在告诉你它是名词结尾。那各位 ，animation 这个字什么意思啊？当然，它就是有生气的意思，当然不是指的活力哈，它指的是生气呀、啊、活力的那种感觉哈，活力我们讲活力好了 ，animation 那。给一个这个啊、比如说给一个书本，让它有活力，让它活过来哈、哦。这个字有卡通的意思。好、哦，各位 ，animation 这个字有卡通。好，了解哈、哦。来，那接下来我们要来看一下稍微哈、哦，各位稍微困难一点的单字。可是各位，你如果用字根字首来记哈、哦，根本不难。这个字叫做 unanimous。来，我们先念一次来 unanimous， 好，那接下来这个是音节，好，来，接下来我们要把这个单字把它拆开。首先，我们先从后面来拆哈，各位，你要知道 ous 哈，各位记得一个单字的后面都是形容词，哎，讲错了，一个单字的后面它都在告诉你词性 ，ous 结尾它在告诉你这个是。形容词结尾，好，了解哈。形容词我们可以把它拆开。那各位，你这边有看到 a n i m 是不是在这边的？对不对？好，来、我把它拆开啊。各位，这个单字是这样子背的哈。首先，我们先来看一下 u n 哈 ，u n 这个字其实是 u n i。那各位，什么是 u n i？ 你如果背过 uniform 是不是制服 ？uni 这个字有统一的意思啊，这个单字我们以后会讲了哈。uni 这个单字统一哦。那 anim 是不是精神或者是生命啊？对不对？你把全部的精神都统一起来了。各位 ，unanimous 这个单字是什么意思呢？啊，我先把它还原哈。Unanimous， 把精神统一起来，把大家的生命都统一起来。各位，这个单字形容词叫做意见一致的，大家都一样了，一致，这样子啊、哦。Unanimous， OK， 来这边这几个字哈，我们来复习一下。首先 ，animal，animate，animation，animation，unanimous。Unanimous、哦、各位你看哦，就是由中间这个字根、哦、那各位你如果还是不太清楚什么叫做字根字首，你就记得它是部首哦。比如说我们中文也有啊，比如说当我们看到这个字，你看这个字，你看它左边这个部首，你看这个字是不是就是有火的意思、哦、就是有烧嘛。好、哦，那比如说像这个，你看到底下这个。哎、好像就是有水的意思嘛，哦，对不对？哦，这了解哈、哦。那英文也有部首，那这个部首 a n i m 这个部首啊，就是所谓的这个我们叫做它叫字根呐、啊。字根大概就是一个单字中间的位置，哦，它会在中间。
那当然也会有在前面，如果在前面我们叫做自首。好，了解哈，各位，你看你掌握了 ANIM， 然后接下来我们就延伸出来一个、两个、三个、四个哦，延伸出来四个单字算是相当的划算。好，所以你说背单字哦，你用字根字首哦去做延伸，速度真的会非常的快。好，不过各位前提是你要跟上。所谓跟上的意思就是要认真哦，了解哦，所有的事情都需要认真才会开花结果，了解。来，那我们废话不多说，立刻进行第一轮的小小测试哈，各位来这边小小的测试哈，各位这边你试着不要看笔记，你就专心的看这个荧幕就好了。我考三个，看刚刚各位学的四个，你能够记住几个啊？首先第一个叫做 animation。Animation， 第二个叫 animate， 第三个叫 unanimous， 好不好？那各位你想一下，好，各位这就100分，一格33分哦。你想一下，看你第一轮你能够立刻拿几分？好，各位我在录影的时候哈，都会利用这个这个我叫做顿点啊，就是我会利用这种停顿来帮各位复习。并且建立正确的读书习惯。各位读书习惯，各位你要记得一个字两个字叫做效率。你要读书我们要讲究的是效率，不是时间。哦，了解哈，什么意思哈，就是读书并不在于你今天读了多久，不对。你读了三个小时可是你没有效率，那根本没有用。你要重视的是效率问题，那效率问题你就要想清楚哦，就是我们要把它记起来，尤其是英文单字，我们要这个把单字把它记起来。所以如何有效率的记，各位你要靠不断的复习，停顿就是复习的意思啊，了解哈，这个废话有点多哈，扯远了。来，接下来继续往底下看哈，所以保护动物农场啊，这个 animal 我们刚刚单字有解释了， finding 啊，寻找。各位你看位置是介系词，所以这个是介系词后面的第一点。第一点保护农场动物，第二点有没有 ing， 第二个 ing 是不是出现的，有没有在 ing 嘛，第二个 ing 出现的，寻找什么呢？寻找啊，来这个单字等一下我会做补充，这个单字我先音节切开，叫做 illegal。Illegal 啊，这个叫做非法的啊。等一下，这个单字也有字根字首的补充哈。寻找非法的啊 ，drug 就是毒药，寻找非法的毒药，以及第三个动作有加 ing 了哈，以及 rescuing 哈。来，各位这个单字，我们把 ing 拿掉，就会变成 rescue 啊。各位 ，rescue 这个字中文翻译的意思哈，叫做寻找，哎，讲错了啦，拯救、搜救了哈，拯救。哦，所以第三个它会 rescuing 啊，它会拯救人们，在什么时候 during 中文翻译你如果不知道的话自己写了哈，在点点点的期间，在什么期间哈，在 natural 啊，各位这个单字我一样把它我写在这边哈，这个叫 natural 啊，这个中文翻译叫做自然的啊。那你如果知道就不用写了，各位啊，你加卡把给人哈。你如果这个单字不知道，你就把它写上去。你只要不知道的单字，你就把它整理在你的单字笔记本上。哦，了解哦，这个是非常个人化的行为。你可以随时按暂停，赶快写个单字。我今天会讲很慢，好，那慢慢的这个随着我们课堂的进行，我的速度当然会变快。好，当然就是一定要变快，这样。各位你学习到的知识量才会够多啦，好，这无可避免啊，只是说今天第一节课我速度会比较慢一点哈。 natural 是自然的，好，所以就是自然的什么事呢，各位这个字你音节可以切一下，这个叫 disaster 啊，这加上 s 嘛哈， disasters 啊，各位这个字中文翻译叫做灾难啊，自然的灾难，好，所以他这边总讲到三件事情哈，来，第一件事情就是保护农场动物，第二件事情就是寻找非法的毒药，第三件事情就是拯救人们，在什么期间，在自然灾难期间拯救人类，好，了解，这个就是英文的层次。哦，接下来我在带各位阅读的时候，我也会不断的跟各位强调层次分类啦。所谓的层次就是分类。
好，我们要把英文的分类把它找出来，找出来之后，其实你会发现英文阅读其实非常的有趣，好，很好玩，它这个语言真的是不啰嗦、不拖泥带水的一种语言，连在写作文的时候，像那种阅读文章都是这个样子。但是我们要读得够多，你才会慢慢的有那个 feel， 好，你才会感觉到啊，英文啊，真是有趣。读别的语言，你去感受一下不同语言的表达方式，那真的是非常好玩的事情。好，来，这边是分类哈，第一点、第二点跟第三点。那接下来我要各位补充一下两个字哈，各位分别是 illegal 这个字。还有哪一个字呢？我偷看一下我的小笔记哈。哦，还有 natural 是这个字。好，那我们先从 illegal 这个单字来开始了哈。好的，可以用打的哦，不然我的单字也是太，我的字实在是太难看了哦。illegal 啊，刚刚有教各位记啊 ，illegal 这个字 ，illegal 错了，illegal 那 illegal 怎么会有这种讲法哈？当然就是这个字是形容词，就是非法的。好来，那这个单字我们可以拆开哦，各位记得哈 ，al 结尾一个单字的尾巴都在告诉你词性，这个词性是形容词结尾哦，这样了解哈。然后一个单字的前面这个叫做字根字首，那 il 这个开头就是有 not 的意思 ，il 开头啊，我把它整理一下哈，这样各位再看可能会比较好来 ，il 开头就是有不要。Not 的意思哦，通常看到 I 就是有否定，通常啊，通常我不是指绝对。那 AL 结尾哈，各位知道哈，这个字是形容词结尾 ，AL 结尾是形容词结尾，所以我们接下来要看的字根就是 LEG。那各位 ，LEG 在这边绝对不是脚哦，各位它是部首概念哈，这里没有脚，它这里哈就是有法律的意思 ，LEG 有法律，它还有选择。哦，了解。那法律，你看立法都是选出来的嘛？我们的法律都是选择选出来的。哦，了解哈。你说法律真的会对人民好吗？那个很不一定哦。你看像最近那个反送中哈，各位你有看到哈？这个昨天前天哦，礼拜天才发生的事情，香港103万人上街头，因为即将哦，香港即将要通过一个法律。叫做引渡条款，你说这个引渡条款大家会喜欢吗？没有，你看103万人上街头，那不见得都是选出来的嘛。好、哦，这个中国大陆那边选了这一条法律压在香港人民身上，好、哦、了解哦。所以法律选择有关联哈、哦、，LEG 啊、哦。来，那我们来看一下哈、哦，首先来看一下第一个单字叫 legal 形容词哦。Legal 是形容词，这个字没有问题，叫做合法的 legal。那下一个字啊，下一个字叫做 legend 啊，这个单字是这样子拼的 ，legend 啊，各位这个字名词哦，你们现在很喜欢打那个电动嘛，什么传说对决嘛，哦，传说还是什么传说啊，管他的啊，反正就是 legend 是传说啊，你说传说。会流传下来的都是被选过的啦、啊，对不对？那不为什么没有全部的东西都变成传说，都是被选出来的哦？了解啊、哦。那接下来下一个单词，这个蛮重要的哈、哦，这个叫 legislate， 我们以后会大量看到，在看新闻英文的时候会大量看到 legislate。各位，这个是动词，这个叫立法哦。那有另外一个叫做 legislation， 哎 legislation 啊、哦，各位，这个字是名词。也是有立法的意思就是把它变成法律。好，各位，那这个单字就是等一下我再教各位切音节哈。legislation 啊，你的单字跟着一起念一遍哈。那下一个字就是 illegal 啊 ，illegal 就是形容词没有合乎法律嘛哈，就是不合法的啊，了解哈。来，那接下来还有下一个字哈，这个字叫 select。select 这个单字，我想很多应该没有问题啦。select 这个叫做选择，好，了解啊、哦。那 select 这个单字哦，它有字根哦，字首哈、哦，各位 ，se 哈、哦，各位 ，se 有分开的意思。好，这个单字我等一下我另外用我的那个笔来跟各位讲哈、哦。select，OK，、okay, 这个字。那等一下还有哈、哦，不过因为版面的关系哦，不太够，好、哦，所以我这边我先把它分开。我这边我先讲了哈，首先各位记得哈 ，illegal，L-E-G， 这个叫做字根，
我们这里要补充的字根，然后开始延伸 legal 合法的 al 结尾是形容词结尾 legend 这个就是传说，有没有？都是流传下来，都是被选出来的。那今天蛮重要的一个单字叫做 legislate。ate 结尾，各位不要忘记，它有的时候是动词，有的时候是形容词，再念一遍 legislate。 各位你在心里面跟着默念，记得发音很重要，不要忘了，虽然考试不考你发音，但是不要忘记透过发音这个语言才有生命，有生命你才背得熟。了解，各位记得效率问题，请记得读英文一定要朗读出声来。Legislation， 来再来一遍，来 legislation， 你就心里面跟着默念了哈。下一个字叫 illegal， 不合法的，这个字选择哈 select。那各位 s e 哈这个字它本身是有分开的意思哈。我举个例子好了，比如说像这个。Separate， 各位这个是国中单字哦，你如果记得的话，各位这个就是我第一节课跟各位讲的。请问你2000字里面，你的国中字库你认不认得 separate？ 你如果不认得，你根本就没有2000字，懂意思吗？所以你在累积单字，你真的要下决心啊！不，你要谈英文哦，我们来盖行扣。好 ，separate 哦，各位有没有看到 se？se 就是有分开啊，对不对 ？Separate 这个单字，整个单字的解释就是分离的意思啊。Separate 就是分开啊，了解哈。来，那这边有我看一下这边有几个字，我标一下编号哈。这边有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五个，这边已经有五个字了。不过各位还有，嘿，我继续往下讲哈。各位哦，这些真多哦，这些。所以你会发现字根字首好像这样背哈，这是有趣很多，不是有趣很多，速度啊 ，leg 哦，各位记得这个就是法律的意思哦，它还有选择。那我们刚刚补充到的还有这个字哈，叫做 collect，c o l e， 这个也是国中单字，各位，这个我刚刚教完，我刚教完哦，刚教。collect 这个单字叫做收集，你看这个单字怎么背？你看哦 ，c o l e c t。T 没有意思啊 ，C O 各位不要忘记啊，这个是字首，它有一起的意思。L E C 是选，大家选在一起，那不就是收集吗 ？Collect 收集。那下一个字是 elect， 各位，这个 elect 这个字是选举，这个字更好玩的哈。你看哦，我拆开这样子，好啊 ，T 啊 T 你先不管它哈，各位你仔细看一。这个字啊，各位记得哈，以后各位看到一开头就是有 out 出去。好，等一下我跟各位举个例子好了哈。LEC 是不是选？哦，这么多候选人，我选一个出来。Elect 记得选举的意思哈，我把它还原哈。Elect 这样各位在看字会比较不会搞混。好 ，Elect OK OK。分太开了哈，等我一下，我把这个字把它还原，好，就会变成这样 ，elect 选举。那各位看到一开头哈，各位你就不要忘记有一个单字一样是国中单字啊，叫做 exit exit， 这个单字就是出口。你仔细看是不是？讲错了，对了，就是紧急出口的那个出口，各位不是把东西送出去的出口哦。好，所以 exit， 各位有没有看到一？有没有看到一就是有出去的意思，各位不要忘记哦，以后我们会常常看到。一就是有出去哦，了解哦 ，elect。哎，来下一个字哈，下一个字叫做 neglect， 这个就是高中单字了哈，各位高中这个字有忽视的意思。那这个字要怎么记哈？来，我一样切开哈，你仔细看，你看哦 ，lec 是不是选择，对不对？那 neg 各位 ，neg 就是有 no 的意思啊，你没有选，你就是。东西给你选，你不想选，你就是忽视它。好，来这个字我一样把它还原哈。各位这个单字来，我们念一次来 ，neglect 啊，刚好它这个音节刚好跟字根字首是一样的哈。好，来这边这几个字哈，我们复习一下哈。这个单字叫 collect， 下一个字叫 elect，neglect。Neglect， 各位刚刚到六，对不对啊？这边就是第七个、第八个、第九个，所以你光是看了，各位你仔细思考一下哦。你想想看，透过你如果知道字根字首，你透过 LEG， 你已经延伸出来了。
叭叭叭叭叭叭啊叭叭啊，一到八你就延伸出来八个单字，而且这八个单字你似乎都可以用逻辑的方式、用理解的方式去理解哦，了解。所以各位你在读高中一定要正视字根字首的力量。好，了解，好，来吧，LEG 来，我各位考各位五个，好，这个是我们的第二轮啊，看看各位第二轮，看看有没有印象哈。第二轮，来第二轮来考各位五个字哈，来第一个字叫做 neglect，来想一下哈，各位你就想一下，看你中文有没有印象啊？neglect，来接下来是 illegal，illegal，来接下来是 legend，legend，接下来是 legislate。legislate，来第五个是 select，各位这边考五个加一百分，啊，你看会当考几分？你如果这五个单字你一看到你就立刻有反应，那当然就是最上等，嘿雄鹤哎。各位，那你如果看到，比如说我举个例子好了，哎呦，看到这个字你有一点点模糊怎么办？赶快回去复习呀，各位不要在那边顿呆，赶快回去看一下。比如说你这个字，哎呀，差嘛啦，好像还是想不起来，好像有点乱的哈，想不起来，赶快回去复习哦，懂哈？所以各位，这个叫复习的力量啊，这是学了一些单字，学了一些，你就赶快考自己啊，了解哈？来，这个五个啊，那当然是预祝各位能够考100分呐。那你如果这五个你全部共估，你现在只有0分。那你就知道你可能没有很专心哦。了解各位，我所谓要跟上，跟上是你上课要专心哦，一切的一切都要有专心，才有办法前进。OK， 好，来接下来哈，来我们接下来下一个单字哦，要跟各位补充的是 natural 那个单字 ，natural 这个单字也是有得奖哈。来，我们来看一下 natural， 各位你看得出来 al 结尾哈，这个字是形容词结尾。中文翻译叫做自然的，好，了解哈。那你把那个 al 拿掉之后你就会发现剩下 nat。好，来，那我们来看一下 nat 有什么意思哈，各位 ，nat 这个字根呢 ，nat 他帮我改过来 ，nat 就是有生下来、出生的意思，出生的。好，那比如说我举个例子啊，比如说 native。Native， 各位，你看到 I V E 结尾，你就知道这个字是形容词结尾的啦。好，来，各位，这个字叫 Native， 这个叫做本国的，啊，它还有当地的，啊，就是本地人的意思啦，哈 ，Native。那接下来这个字 Nature， 这个字没有问题啊，哈，这个字叫做自然的，这样子 ，OK。那 Nature， 来，接下来下一个字叫做 Nation， 啊，你在这个地方出生。这个是你的，这个是你的什么地方呢？这个是你的国家啊，了解哈 ，nation 啊，国家。那这个字各位不要忘了，它还有那个民族的意思啊，国家跟民族。然后来，接下来下一个字稍微困难一点哈，叫做 innate。各位那个 n 不发音哦，所以是 innate 啊。各位这个生在里面哈 ，in 是里面嘛，好，没有问题啊 ，in 这个字是里面 ，nat 是出生。这种东西，你一出生的时候就在你身体里面就有了。这个字形容词非常好记的一个单字，叫做与生俱来的，哎，天生的，你本身你就有啦。好，了解，你是与生俱来的东西，你就有了哈。来这几个字来 ：natural、natural、native、native、nature、nation、innate 各位这个 n 不发音哦，所以是 innate。innate 的，所以这边你看，透过 nat 这个字根，我们又衍生出来一个、两个，这个 nature 不算的了哈，三个、四个，这边又有三个单字衍生出来的。好，了解。来，现在学了三个字，对不对？二话不说，我们立刻进行第三轮的测试哦。第三轮，来，第三轮第一个字来考各位 ，innate 这个单字什么意思？哎，哦，多了一个 n 呢。哎，赶快哈，各位想一下 ，innate 中文什么意思啊 ？native 各位中文什么意思？第三个 nation 中文什么意思？第四个 nature 中文什么意思？哦，各位这边有四个，刚好全部考完，一个25分哦，你自己找地方登记一下哦，了解哦。那各位你如果考零分，你不要气馁，不要放弃哦，你就赶快回去翻一下翻一下刚刚抄的笔记，然后你再自己静下心来稍微再想一下这个单字是什么意思，这样子就可以了。好，了解哈。来，那我们接下来继续往底下看哈。
保护人们啊，这个自然灾害啊，拯救人们啊，从自然灾害拯救。但是 ，Did you know？ 你知道吗？知道什么事情 ？That 后面接事情啊，哦，小狗狗也可以。各位看到 also， 各位不要忘记这个，我们上课有讲，这个也是分类讯号字哦。我们有阅读的那个叫做逻辑，也有。哦、我们有阅读单字跟一般单字、哦、那 also 这个字是阅读字、哦、它也可以比 train， 各位 train 这个字你应该记得，这也是国中的嘛、哦、名词指挥车不倾向倾向、这个字、train 这个字动词还有训练的意思、哦、各位你这个应该要知道、哦、你如果不知道没关系，赶快把笔记抄下来、哦、不要紧张各位。但是问题来了、哦、你如果 train 你不知道它有训练，各位那你的2000单字就不够了解，你国中的单字你并没有累积上来，你读高中会比较辛苦、啊、不是你就毁了，不会不会，你只要努力、哦、什么时候开始都来得及，你现在开始刚好是最来得及的时候、哦、也可以训练干嘛呢，去保护、啊、去帮助人们保护。 plant 这个字是植物，一样这个是国中单字，你如果不知道没关系，赶快写在自己的单字笔记本上、哦、啊你如果知道就不用写。以及动物，各位动物 ANIM、哦、来各位这边是不是有动物，各位你不要偷看你的笔记，立刻想一下 ANIM， 请问这个字根有什么意思？ Animation 中文翻译什么意思？ Anime 中文翻译什么意思？各位你懂我的意思吗？各位你知道我在说什么吗？刚刚才讲完你赶快立刻回想一下、啊、你不要偷看 Unanimous， 各位这个单字中文什么意思？懂意思吗？想一下，你如果这三个单字你立刻有反应过来，恭喜你各位，这三个单字你已经带回家了。哎，好像在卖东西哦。这三个单字你已经记熟了啦。啊，你如果我现在我在问 animation、animate 以及 unanimous， 你完全没反应，各位不要气馁，回去翻一下哦。了解这个单字需要不断不断的重复哦。了解哈、哦，来，这个是第一段的哈、哦，第一段还讲真久哈、哦。那各位接下来从第二段开始哈、哦，我这边我就不会再做单字的衍生哈、哦。那我们今天的课程哈、哦，就以第一段为主。那我一样我会把这一页哈、哦，第二段、第三段我会把它讲完。好、哦，那你就当作是你回家，你如果有兴趣，你想要自己看，你就自己看哈、哦，你就变成说你可以听到我的讲解哦，这样也蛮不错的，嘿嘿、哦、但是你今天就是回家要看资源，各位都有好、哦，但是各位要好好应用。那、哦、我录这个也是录得蛮辛苦的啦哈、哦，你看我要事先先录。而且我录的话，现在我比较熟练哦，不然之前录哦，常常都要重录哦，有时候按错什么之类的哦。那我录完，我看你各位，跟我们刚那个影片已经30几分钟了，那现在我要继续把它录完，可能又要耗掉我20分钟。各位，你看我准备上课30分钟上课，我可能又要再花额外的30分钟是给各位自修用的。好了，各位有资源，各位好好运用，你不要回去再继续追剧，你就花一点时间听听英文，好，听听我来解释这些文章，这样对各位都会很有帮助的了。好，来 due to 就是由于、哦、不是由于哦，不是套听哦，是由于，因为、哦、由于他们的哦 keen 这个单字、哦、就是敏锐的，敏锐啊，差嘛，锐我比较像敏感的，我写一个敏感的。因为他们敏感，各位记得单字写在单字笔记本上哦，好不好？由于他们敏感的 sense 这个单字就是感官呢、啊，因为他们敏锐的感官，什么的感官 ？of 就是的嘛，哈 ，smell 就是嗅觉，闻呐、啊，哈，闻的，他们闻很厉害，很敏锐哈、哦、，and 以及他们的 high 就是高，很高的 energy 就是精神精力 ，level 就是程度。意思就是说、哦、他们的那个精力的程度很好，精力旺盛的感觉、哦、小狗狗嘛，你看，嘿嘿好这样子哦 ，dogs 小狗可以 can be taught、哦、各位注意哦 ，be 动词加上 pp be taught、哦、就是被 taught 是教、哦、所以是被教哦，这个小狗狗可以被教来干嘛呢 ？Look for 两个字一起看哦 ，look for 就是寻找，被教来寻找。寻找什么？来各位这个单字是这样子切，叫 invasive 好，来各位来、哦、看哦，这个单字 ive 结尾，我们看得出来这个是形容词，对不对？ in 就是有进去的意思，各位 invasive 这个单字中文翻译全部组合起来 invasive 就是入侵的，了解吗？单字不晓得你自己写的单字本上，寻找 invasive 啊，寻找入侵的什么？入侵的 species 这个字是极度重要单字，叫做物种。
寻找入侵的物种啊，来，接下来后面各位要画线了哈。各位，这个 in species， 各位这个字是名词，对不对？名词后面看到 that 什么东西出现了？各位，形容词出现了，形容词底加这个物种是啊，各位听哦，是什么样的物种？懂吗？英文的形容词跑到后面去哦，那我画绿色线的位置就是形容词，要把它摆在这边。什么的物种哈？各位，这个英文的形容词，英文的形容词会摆在后面，中文形容词都在前面哈，不一样的。什么样的物种呢 ？That， 什么样物种 ？In danger， 各位 ，danger 就是危险 ，in 就是死，死危险哈，会造成危险呐哈，了解哈，就是死或者是造成什么的危险？造成 local 中文翻译叫做当地的。当地的 plant 这个中文翻译就是植物嘛，哦，当地的植物以及动物的危险。想到动物，再回想一下刚刚补充的那几个字啊，哦，OK， 啊，这意思就是说这些物种是什么物种哈，会造成当地的植物跟动物哈危险的物种。举例来说哈，在 United States， 在美国 ，over 中文翻译叫做超过50 million 是百万，所以就是5000万的。Ash tree 啊，这个中文翻译叫做灰树。那什么是灰树？我满唔知。各位 ，ash 就是有灰的意思。ash 这个超过5000万的灰树，哎，been killed 的啊。各位，这个是这样，这个文法哈，一下那样。哎，各位看哈，哎，用蓝色的好了。Have been， 各位你看，这个中文翻译叫做这个字是这个是完成式，对不对？完成是中文翻译叫做已经 ，OK， 已经怎么样哈？来，我们往后看 ，been killed 的，哦，我这边，哎呀 ，been killed 的 ，be 动词加上 PP， 叫做被杀掉。这样各位会了哈，全部翻译起来，集合起来就是已经被杀掉 ，have been killed， 中文翻译已经被杀掉。那被什么杀掉呢 ？By 哦，有什么 ？By a。Particular 啊，各位这个翻译啊，这个音念法是这样啊 ，particular 就是特殊的某一种特殊的 type 这个字中文翻译叫做种类，某一种特殊的种类，什么样的种类 ？Of beetle 这个叫做甲虫。好，那这个甲虫来，各位你有没有看到 beetle 这个字是不是名词？名词是不是后面接上 ing？ 各位这边又要画线了，从这边画到这边。名词后面加 ing 加 pp， 什么东西出现了？各位，形容词出现了哈。我跟各位这边，我稍微跟各位稍微做一下补充一下。哦，又来了，等我一下，我这不听话。好，来，各位，名词后面如果出现 ing， 出现 pp， 出现 that， 什么东西出现了？各位。形容词出现了，你要知道形容词在修饰前面的名词哦，刚好跟中文颠倒，了解哈。来，继续往下看哦。所以这些甲虫是 originating 啊，来我切一下音节哈 ，originating 啊，这个它原型啊是 originate 啊，就是来源于。来源于哈，来源于亚洲的。哦，懂哈 ？The female 就是女性啊、女性这些历史是这些 insect 这个字是昆虫的意思，这些女性的昆虫哈、哦、会累是下蛋啊、哦，下蛋很累哈、哦，累哈、哦，下蛋很累，下他们的蛋在 crack， 各位 crack 这个叫缝隙啊，你改一下缝，我不要下隙，我不要下，在缝隙里，什么的缝隙？树木的缝隙里。那树木的什么地方各位，这个 bark， 各位记得这个动词有汪汪叫、吠叫的意思。吠，那名词是树皮。那为什么 bark 有树皮有汪汪叫？这时候就不知道了他们的 their young 就是刚出生，就是后代该怎么说？他们的下一代了哈。young 哦，这个字 young 不是年轻哦，他们的下一代 feed on 就是以点点点为食。哦，了解哈，他们的下一代就会以树木为食，开始吃这些树。哦，懂哈，就 feed on。那这些树会怎么样 ？Killing the trees， 就把树把它干掉了啊，就把它杀掉。
OK 啊 ，killing tree。哎，各位，这个你看哦 ，wood 这边有名词，那你说这边 ing 是不是形容词？不是哦，这边有个逗点 ，killing the tree 哈、哦，通常指的是就是整件事情，就是这一件事情哈、哦。这个我这样写了哈、哦，哎，哦，好，没关系，没关系，忘记复制了哈、哦，把它进。这个有加上逗点哈、哦，你写一下，就是整件事要代替整件事，什么事？就是这一件事情会杀掉树。哦，了解啊、哦、，since 啊 ，since 这边不是自啊、，since 这边不是自从，这边是因为，它有两种翻译啊、哦，因为这一些昆虫啊 ，almost 是几乎 impossible 不可能对于人类来说几乎不可能去干嘛 ？To locate 动词就是定位。欸、找出来啦，意思就是找出来，几乎没有办法，人类几乎没有办法去把它找出来，太小了嘛，小狗狗 have been brought、哦、各位你仔细看哦 ，have been， 这个中文翻译这个完成式已经，好来，接下来 be 动词加上 PP 就是被带，因为不可能嘛，所以小狗狗就被带过来了，被带到这里来去干嘛 ？sniff 就是闻的意思 ，sniff 就小狗狗的闻。闻这些小昆虫哦，这个、欸、sniff them out 就是把它闻出来啊 ，so that 就是以至于人类可以 take action 两个字叫做采取动作。好，来这个就是第二段的哈。